首黎明的曙光送给你们，做好准备 Everybody 个秀才，我拼了命的努力，我只想证明自己，现在这个社会面前谁能看得起你，生活中的压力它被我化作动力，混了好几年我仍然没有半点出息，感情上的失意它被我看作激励，山盟海誓的爱情那算个什么东西，我不想再失去，我继续努力，可是我他妈的得到还是一败涂地，再一次的激情，再一次的努力，再一次的我换来又是一头重击，当往前追的时候我会把脉转了个眼痛，苦的满足了还要继续装傻，我的梦只是一个简单的想法，一些不敢做的事和很多不能说的话，一些很多人以为成功的代价，去死吧，吃不上饭谈什么 MC 文化。好了，这样的一首《一黎明的曙光》啊，希望你们能够喜欢，喜欢的话可以扣扣六六啥的，评论一下，转发一下，好不好？可以评论一下吗？然后给我转发一下了啦，么么哒。